想知道当红的话题用英文怎么说吗？跟着 News ABC 听时事学英文 ，Come on everyone！欢迎收听 News ABC， 我是文藻外语大学传播艺术系的陈汉，我是文藻外语大学传播艺术系的韦德。哎，陈汉，你有去参观过台湾任何一座水坝吗？我没有去过，哎，感觉满满的水非常的壮观。有啊，我有去过，那边的景色真的非常壮观呢。说到这个，我上次有看到一篇报道，也是有关水坝。发生在印度，有名官员去水坝参观时，手机不小心掉下去。他一心想把手机救回来，还宣称有上级长官能允许抽水。居然为了救回手机而抽干水坝的水，真的很夸张。一般人遇到这种事情也只能自认倒霉吧。没错，但他却不这么想。他先是派出潜水员捞取，等到潜水员确定找不到之后，他又想出了抽干水坝这个方法。花了3天的时间将水坝的水抽出，最后他真的有找到手机，但是也因为这个抽水的行为造成水资源浪费，最后也被停职接受调查。那还真是得不偿失，为了一台手机付出了那么大的代价。那就让我们透过今天这则新闻来学习一些英文单字吧。第一个单字，手机 cell phone， 手机 cell phone。 I found thatEveryone in my class had a cell phone. 我发觉我们班上几乎每个人都有一部手机。I found that everyone in my class had a cell phone. 我发觉我们班上几乎每个人都有一部手机。第二个单字，浪费 ，waste， 浪费 ，waste。You waste too much time watching television.你浪费太多时间看电视了。You waste too much time watching television. 你浪费太多时间看电视了。第三个单字，水坝 ，dam， 水坝 ，dam。The village was swept away when the dam burst. 村庄在水坝溃堤时被冲走了。The village was swept away when the dam burst. 村庄在水坝溃堤时被冲走了。那就让我们来复习一下今天的英文单字吧。手机 cell phone， 浪费 waste， 水坝 dam。 那这样大家都学会今天的英文单字了吗？那我们下次在一起听新闻学英文，我们下次见，拜拜。本单元由高雄广播电台与文藻外语大学传播艺术系文藻网络电台合作直播，谢谢收听。